掌声鼓励一下，谢谢。咱会知咱的这个文化观念甲咱少年的心声，所以呢，咱的这个中华县政府真积极甲咱的政府来争取咱的这个住户补助。咱今年呢，拢总1560名个，一个月3000块的这个住户补助。啊，以及呢，咱来讲家己买厝，210万块的这个利息的这个补贴哦，那名额拢总有174个。那以及呢，咱的旧厝要来修缮。80万的这个贷款额度的这个补助，那名额有44个。那这三个部分是为咱7月22号一定会到咱8月30号欢迎咱的乡亲，你附近进来申请。那今年呢，咱有增加着咱少年人的这个住屋加这个补助哦。咱若从少年人，你只要在20岁到40岁，你的这个平均所得是低于30970块钱，那你就具备有这个住屋补助的这个资格。那这个部分一个月是2600块的这个补助。那另外呢，咱的这个生囝以及呢这个结婚2年来的这个少年朋友咱的一个月租金会使补贴你到3000块哦。所以伫遮嘛欢迎咱的这个少年朋友甲咱的乡亲哦，你只有资格尽速来申请，因为呢名额有限。最主要是不茫讲咱全乡亲拢会使留伫地方，甲咱大家做伙打拼。中华县政府嘛会认真走总提供更较侪这个就业服务，咱共同为咱中华来努力，美好彰化，希望城市做伙来打拼。